下午3点钟起床，我早就醒过来了。好哥哥，我听见有人在谈话，但不知道是谁。后来我弄清楚了，我认出那是他母亲和他父亲的声音。我知道他们已经到了。我等待上帝告诉我怎么做，我什么都不做，但我觉得无聊。我在半小时之内就了解有人要我花一辈子的时间才能了解的事情。